宋朝曹彬，这是在历史上是一名大将啊，下江南不冤枉杀一个人，很不容易啊。在中国历史上，凡是武将善终的人不多，曹彬不但善终，子子孙孙都好。他懂得积功累德了，爱惜人命啊！一丝毫不妄求啊，人家也是一样高官显爵，这个是后世应当要效法的，规规矩矩的做人，把自己本分事情做好，如理如法，这个是积功累德，这个才是善因善果。